在修办的路上，已经走向信心的出路。所以如果不开启佛性，佛性不能够真正的了解，修办会走得很迷惘的。对不起，这个，等一下，这个待会我有时间再修很多问题，我觉得这个很重要。连狗都有慈悲心，怎么会可以没有慈悲心呢？如果我们没有基本的慈悲心，我们又凭什么说我们在修办道呢？凭什么说我们可以成佛？这个不值得思考。在修办的路上，我们该知觉什么？在心性的出路，该知觉什么？修办，要知。